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查理，那我目前是接口支付核心的团队负责人，那是今年一月的时候进入接口的。那在八月的时候，我升为技术长。那这份投影片呢，是在发生在就是CTO 之前，所以我介绍的东西会以我们接口支付核心的这个团队，还有我们所负责的事情，还有它的架构为主。好，那这边就是我一些自我介绍简介，刚刚提过。那在我的背景就是主要是在 backend 方面，那之前就是有在譬如说 Trendmicro、HEC、乐天还有 Zalando， 就是在德国的一家很大的电商，那之后到 Facebook、那我的经验里面，其实经历里面，其实在电商的经验其实是比较偏多的。好，那其实在电商的这个世界里面啊，其实整个业务的场景其实是非常复杂，那包含金流支付也是其中一块。那在 Facebook 其实做的就比较没有相关，就是做 integrity。不过因为这边是 JCConf， 所以我一定要跟 Java 有点关系。就是其实我整个工作生涯里面，除了在 Facebook 之外，其他全部都是在用 Java。那一路从就是从 Java 的6开始，一直写到后来 Java 的11，对，整个这样用上来。然后到不过到 Facebook 就是开始写 Haskell 啊 PHP 嘛，就是 Hack 哈、所以整个就是不一样的路。Anyway， 然后现在回到就是台湾之后，那开始我自己其实也常常在 commit 一些 code， 那都有在开发。好 ，OK， 那还是快速讲一下什么是接口支付。其实接口支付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假设一边是 merchant， 就是想卖东西给你人，然后一边是 customer， 想要买东西给你的人。那这两边人现在的 gap 啊。支付的 gap 呢，就是我们要去填补的部分。你可以想象说，譬如说你去五十岚买东西，可是你身上只有信用卡的时候，那你的支付的方法就会被他的这个店家可以允许的方式限制住。那我们呢，就是想办法把这两个群体的 gap 把它 bridge 起来，然后来提供更友善的支付的服务，那实施无现金社会。好，那这边也是很快速讲一下，我们目前接口上面其实有很多很多不同的服务。那除了我们支付核心的这个最基础最重要的服务之外，其实我们还有譬如说我们可以缴费，缴手机，缴那个中华电信费用，我们还可以譬如说去买东西，去买那个那叫什么，拟定，就是你可以去线上，比如说我可以去 combine， 我刚刚说你30分钟之后我要去拿一个什么饮料。那我们这边还有譬如说计程车啊、高铁，那这边都是我们提供的服务，就是所有的基本上的服务都是 based on 我们支付核心这个团队所提供的架构。那我目前实名的会员已经超过500万，这边有26间银行。好，那就直接跳到接口支付核心。那接口支付核心包含了哪些部分呢？那我们包含了 POS 交易。什么是 POS 交易？就是譬如说，我再举刚刚例，譬如说你去 combine 去买一个饮料，那它机器上打打打打打，哦，那就是 POS 哦，那 POS 机器。好，那其实接口串了很多很多店家，都是透过 POS 的方式，就是我们其实串的是，我们不是直接跟店家去串，我们其实串的是它背后店家的那个 POS 商。好，那当然有些大家，譬如说 Seven 啊。比如说中友啊，这种就是比较大家，那他们就会有自己的方式去串，那就是另外走另外一条路。但是其实也可以想成一个是特别的，它是一个特别的 POS 的交易，但它也是 POS 的一部分。那还比如说信用卡 Account Link， 就是你可以绑你的信用卡，你可以有 Account Link， Account Link 就是直接从银行账户扣钱哦。那目前有25万个点可以使用接口。那另外一块呢，就是线上付款部分，比如说从 Momo， 那个 Momo 你可以选择。接口支付付款，那选择之后呢，它就可以出现一的一个条码，你去扫，或者说如果你是用手机的话，你就可以直接跳转到接口的 app， 然后进行付款。那当然最基本提领储值跨转，都会有支援，那之后会提。好，那还有很多人都排成的报表。好，那这个排成报表其实就是譬如说今天店家来整接口的时候，那店家最终我们来消费。使用者来消费之后，消费完，那店家我们不可能一消费完就马上给店家来说，这个譬如说25块，我们就拨给你，因为这个手续费啊各种成本太高，我们一定是说我们是一个批次拨给你，所以店家就跟我讲说啊，我要哪些钱要给，要从要把要求接口给我，那我们这边是透过档案交换的方式，其中一个方式透过档案交换，
那还有各式各样报表，那这其实我们维运量非常非常大。那它银行日中，就是跟银行有串的话，就会有对账的问题。好，那其实总结来说，就是只要跟钱的流动啊，就跟我们支付核心是有关系的。好，所以支付核心一坏掉，全部基本上接口就烂了，就不能用了。好，那大致讲一下这个系统架构会是长什么样。其实我们是走 microservice 的系统架构。那其实 microservice 其实有很多种切法。那其实接口之前经历一段很盲目在切 microservice， 就什么东西都是 microservice， 不管是一个新的业务啊，或是一个新的 DB 啊，或是一个新的使用方式。那但是我们后来就是慢慢把业务收拢之后，我们其实发现说，以 microservice 而言，我们关键是两点，就是说它的业务的边界性。这个业务我们以业务的边界性来定义一个 microservice 作为一个component， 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谁负责，就一个这个团队。如果说有一个 service 是两个团队负责，这是蛮奇怪一件事情，因为你会找不到对的 owner。所以说，另外一个维度切分是说，如果这个 service 是由某个团队负责的话，那我们就会在这上面发展，这是我们切分的两个点。那所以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四个大块里面，那左上角是比较偏向于我们即时的交易，就是说你交易从你按下付款的那一刹那。其实也不能讲，从开 app 那一刹那到最后付款结束，所要经过的链路就即时性，需要有即时性回应的要求。好，这是在左上角。那不管是店家、行销、会员、POS， 刚提到 payment service， 后面的信用卡 account link， 还有就是接口余额中心，这即时链路我们全部都要走过一遍。好，那左下角呢，就是我刚刚提的，很多后面的排程。那这个排程跟店家档案交换，比如说开发票。好，譬如说反查，就是我们打某个外部的resource， 结果发现对方坏掉了，我们就有一个反查排程，林林总总就是有很多，大概有100多个。好，那右下角呢，就是我们基础的 infrastructure， 不过这不是我们这边的重点。好，右上角呢，就是我们的对外的这些串接的，譬如管是银行啊，或是POS 商、收单行，那就是我们会有非常多的外部的串接的伙伴。那特别讲一下什么是收单行，可能不在这个业界不太清楚。就是说，收单行就是说，譬如说你有张台新的信用卡，那你可以去刷卡的时候，你看他拿那个机器，譬如可能是玉山的，你可以刷台新的卡，那玉山就当作一个收单行去收这笔单。哦，这是收单行概念。其实我们在信用卡交易里面，我们就是透过收单行来进行就是交易的处理。所以其实可以看到说，其实这整个接口支付啊，在这个对外部还有对内部，其实我们都有很多很多不同的 dependency。 那其实整个业务其实是非常的错综复杂的。那再加上呢，我们有很多很多业务，新的业务和旧的业务同时在并行中。那以专案的数量来说，我们同时都会有10个专案以上在同时进行。所以说，以接口支付，你可以想象它是一个最 fundamental service， 它怎么样能够在新的专案和旧的专案的维护上取得平衡？好，那我想特别提一下一个 background， 就是说，其实我在一月份刚接的时候，就是2022年1月，那我自己观察到的现象就是说，其实 team 的工作模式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就是说，这个维运的成本真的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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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那高到大概什么程度？可能如果说你工作时间以5天来算，可能有1天到2天都在处理一些维运的事情。那或是说，本来不应该发生却发生的事情。那就是我想特别提维护性的部分，对我们接口的支付核心团队，是我接手以后我想要改善的第一个最大的任务。好，那这个图大概就是长得是这样子啊。那这字比较小，我就这么说的好了。所以在技术多和往上的话，就是技术再多；往下就是技术再少。那基本根据我工作的经验，加上我看过的一些状况，其实很多事情都是这样，就一开始啊，比如说专案上线了，一开始没有问题啊，那我们观察一阵子好了，再过来呢，往右边再走一点，上线之后，问题没有一节多，那我再等一下吧，我放一阵子观察。然后过了半年以后啊，
最近问题比较多，因为业务开始发展了嘛，问题比较多，可是没空，因为专案变多了，公司在发展，所以说没空修，就一直放在那边。专案 B 上线，专案 C 上线，专案 D 上线，其实都是用同样方式，我们其实就是把事情延到后面，这就是技术债来源嘛，对不对？然后呢，到了一定的 moment 之后，这不对啊，之前怎么就这样子，怎么又会有问题哦？好，然后再过一阵子呢，就开始怀疑说，我到底在干嘛？我是工程师啊，我怎么都在做这些事情？然后再过一阵子，有点收敛了，可是觉得说，我真的学不到东西，我还是离职好。好，这就是真的是在我们团队发生的事情哦。我们有个服务，就是已经搞走两个人了。就是在这个循环里面，那新人报号三个月，是谁设计？我保证不怎样的。其实接口已经是在我的支付团核心团队，我在我接手的时候，我认为是他是在这个位置了。好，那你先说好要做，我们要偿还记录债会发生什么事情？啊 ，PM 就说啊，你为什么要花一个月要重构啊？然后 RD 又说哦，之前这个人家乱搞什么都不管，不重构不行啊。啊 ，PM 说没有新的 feature， 那到底要干嘛呢？到底要为什么要做那么久？开始玩 gay。当然，真实状况不会是这样子的，但大概会有一些类似的冲突会发生。各位在业界做久了，应该都是很类似的，可以 match 上去。好，那方法是什么？其实我这边先提出一些基本方法，等一下还会有一些别的。好，那第一阶段呢，就是说量化问题，就是说这个问题它严重性是怎么样？如果要建立这个 baseline 的话，我们要怎么建立？譬如说，我到了接口支付核心的团队，第一件事情呢，我做的事情就是把每周所需要花的时间维运时间把它算出来，计算出来。所谓维运的定义呢，就是说我们的定义就是 reactive work， 就是说不在你计划中的，我们先把它定出来，先把它算出来，然后把它有一个方法去追踪。那是第一件事情，我做的第一件事情。然后第二个事情是让 PM 和 RD 意识到这个问题。然后再过来就是，如果我们不做，会发生什么事情？如果我们都不做，那就是机会成本。那再过来呢，就是怎么解决？如果问题有方法有回头路吗？如果时间太长，是否要分阶段进行？都是很直觉的问题，都是很直觉。那第三阶段就是根据这个 baseline 定期改动改善成效，那根据结果进行反馈，那把改善成果反映在绩效。不过就是。听起来很好了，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很基础的东西，而且这远远不够我们想要解决问题。因为其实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啊，其实就是这两点，就是说，技术和业务部门啊，其实啊常常会有一些争执，就是因为其实我们脑袋是不一样，而且两边的绩效是不一样，看法是不一样。那业务也有业务的想法，那 RD 有 RD 的坚持，所以说这两者啊，常常就是会有很多的摩擦在里面。那但是呢，我觉得要解决这个维护性的问题，其中有一个很关键，就是说技术和业务部门必须是平行单位，它必须是一个讨论出来合作的结果，而不是说譬如说业务部门在上，技术部门在下，然后以业务主导的方式去进行这样子的系统设计。那或是说反过来其实都不太好。那我有看过蛮多例子，就是说譬如说你把技术部门譬如说从 code center 转变成 production center， 会有一些很可怕的事情发生，那整个路会走歪掉。那这是其实我不太想看到，所以说我觉得两个点，就是说第一个就是技术和部门和业务部门必须有平行单位，那这样子以讨论合作方式会比较好，因为两者的 KPI 脑袋是完全不一样。第二个就是技术和业务部门会需要建立互信。那其实以我碰到的人还有我接触到的事情，其实有很大部分就是信赖感的关系。比如说你今天 RD 就说我今天花了一个月，我举了一个例子，我要把unit test 全部都把它写好， coverage 从 90% 变成 95%。 那业务就问说那你实际上成效在哪里？我到底实际上我可以获得什么样的成效？好，那其实相对也是一样，业务今天说我要做这个东西，那做完之后没有上线，或者说什么原因合约的关系没有上线，这双方的互信其实是不够的。那我觉得其实这整个 maintainability 啊的要成功的先决条件是有这两个事情要先完成。
那我们是怎么做呢？好，在接口的支付核心里面，我们第一件事情其实就是先从最基础开始，我们从建立户型开始。好，那我们就是由小规模的重构开始，就是 low hanging fruit， 解决业务面的痛点。那我这边举个例子，就是说，其实我不确定其他支付是怎么做，我们这边是这样做的。在银行端如果有任何问题的时候啊，那所谓银行端就是譬如说，可能他要吗，或者他有一些不明原因的错误，那这时候会遇到一个什么状况？譬如说，你今天刚好在提领，所谓提领就是说，我们把钱从接口的账户移转到银行账户里面。那这时候呢，接口的钱可能已经扣了，但是银行忽然坏掉，那你的银行钱没有加。这时候呢，你就会很慌张，哎 ，Where's my money？ 那个字我省掉。好，那这会影响到什么问题呢？就是增加客服和 PN 的工作量，所以说客服就会就打电话进来，哎，我钱呢？啊 ，PN 就开始要 RD 去查，说那笔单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了。所以我们解法是什么？就是上维护，我们自动的上维护。所以上维护就是说，其实我们就是应用了熔断一些很简单的策略。我们发现这个银行它已经到了一个我们不能接受的错误率的时候，我们就把它熔断。熔断的时候，我们在 UI 上会提醒使用者说：“哎，你的这个你常使用支付工具已经被熔断了，已经不能使用，请你选择别的。”那这具体成效呢，就是直接减少了50%的工作量，关于此种维运的50%的工作量。那 PN 都很爱这个功能。其实这是一个另外一个例子，其实我们另外一个熔断在收单行也有做。我们收单行其实不只有一家，我们收单行可能有很多家。当你使用信用卡在做支付的时候，我们也是相对会做熔断。如果说有一家收单行坏掉，我们全自动切到另外一家去。当然还有很多计算逻辑在里面，但是这个熔断的这个做法，其实各位在整 microservice 的时候，这是一个很常见的这个策略。好，只是说我们做的更进阶，是说我们会在前面最前面在 UI 的部分，就会把使用者挡在这边。好，那这个其实你说，哎，这个降噪系统稳定吗？其实对我来说，稳定的定义其中有一个就是说，我们不会让使用者看到一些不预期的行为。当然，你可以说进来啊，看到这个不预期，可是我们就不会让使用者说，你点到最后一步的时候，点下去发觉，哎，等等转转转，或者说就 fail。好，这就是使用者非常不喜欢的这个 user experience。好，所以这是第一个方法。我们一借由小规模的，像这个东西，我们大概两个礼拜就改完。小规模开始，然后持续解决业务面的痛点，来建立互信，让 PN 觉得说，哎，我们这个做的事情是真的有帮助他们的生活。好，那再过来呢？第二阶就是阶段一，就是阶段零过了，阶段一我们做什么事情？说，哎，我们现在有一些互信的时候，我们可以开始做一些比较大规模的重构的专案。所以刚刚提到说，有些事情，有些系统把两个人搞走，就是这个东西。那我们除了量化硬体文中心之外，我们试着将技术和业务目标结合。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需要成功一个重构成功的关键，就是说要从这些事情里面找出它可以跟业务结合目标。如果单纯一个技术专案，是我个人觉得是非常难去说服说我们要做这件事情。那尤其是在一些比如说你的 resource 人力很紧张的状况下，其实是很难去说服的。那我们再举个例子，就是说我到了支付核心团队之后，我们开始做一个档案尽管排程上 Airflow。 那之前是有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各位如果开发 backend 啊，或是 whatever 什么场景，一定会有一些状况是你有一些背景的排程需要定时去处理的。那像我们这个就是一个定时要处理的排程，那它的 use case 就是我刚刚提过的，厂商比如说这个店家可能要上传一个档案，你跟我们说，我要请款这些东西，请你给我钱，好，这就是档案请款。那之前会遇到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今天店家有可能第一个他忘记上传，好，第二个他可能档案传错，第三个可能是我们系统自己有些问题，那。好，那当这种状况发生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需要重跑嘛，对不对？所以重跑其实以前的做法来说，其实就是真的是人工进去去改程式码，说譬如说我今天是
早上十点收档，哇，人家说不行，我要下午三点给你，我们就改成下午三点，然后再进扣，然后再去跑，这完全不 scalable。 那这还有一些，那好，那后来进阶版就是说，那我们写个 API 嘛，那我们就是你要那个改变的时候，改变的时间的时候，我们就打这个 API， 哦，好像可以 work 咯，但是还是有很多问题。那其实我们这边用 Airflow 想解决的是什么样的问题？就是说，其实啊，不管是排程，哦，或是说类似的事情，譬如说你把一个东西放到 Queue 里面去，然后之后后续再跑的这些东西，它有个很关键，就是逆等性一定要保持。因为排程的逆等性其实是一个因为我没办法预测说这个排程的这个东西会不会被重跑，或者说它如果中间 fail 的时候，那前面的已经跑过怎么办？其实你没办法预期，其实 Q 也是这样。那我们把这整个档案情况的这个 flow 搬到 Airflow 上面去之后，我们把它解耦成一个个小的 operator， 那它具体的成效就是说减少 90% 以上的维运时间，而且所有的重跑仅需要一分钟就可以完成。重点是任何人都可以做，因为它是一个 UI， 它有个 user interface， 任何人都可以进行操作。所以呢，我们把维运的事情不仅把它的时间维运的时间缩短，然后呢，我们还把这个 RD 的人力释放出来，因为 PM 现在都可以自己进去做了。因为你可以想象，哦，如果今天是最常遇到状况是店家没有上传档案，那其实就是那个 PM 去跟那个店家讲说，啊，你今天档案没有上传啊。那讲完之后，他就不用再靠 RD 去做这些事情，他就自己进来按一按就结束了。所以这个就是对我来说就是一个我们很成功的这个重构。好 ，OK， 好，那再过来呢，就是阶段二，就是真的要开始开发solution的时候，那我们这边采取的策略啊，就是说，其实我们会利用很多这种专案开发时间的空档，也不是讲空档，就是比如说我今天开发专案 A， 我就顺便把这个技术再把它在这边解掉，其实这也是很常见的策略。那我们就是基本上，我们跟 PM 有提就是说，我们希望在每次 evolve 的时候，我们去解决一些问题，就是 make a small wins for each time。那我们这边举例来说，就是说我们其实之前一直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取流水号的问题。什么是取流水号？流水号拿来干嘛？就是说，我们跟不管是跟银行或者外部厂商做交易的时候，我们一定要产生一个绝对唯一的值。那这个唯一的值呢，就是他们会有一些可能有些规定，不 ，anyway， 就是它是个唯一的值。然后呢，这唯一的值要带到对方去，这对方就是认，我们就是认那个唯一的值来进行沟通，因为像订单的那种感觉哦。好，那我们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其实就是每次要产生唯一的值的时候，我们都要锁表，就是因为我们某个row存了一个 counter。那当我们有做一些基本的 sharding 啊。哦，那譬如摆日期啊，摆厂商 ，anyway 不管，但是就是会遇到的效能瓶颈，就是说在业务办活动的时候就会受限，就是业务譬如说，111快到了，啊111开始各家厂商就开始办活动，所以支付的流量就会大增，所以说我们的目前取流水号机制是没有办法支援这种大超大型的这种促销活动，那个量就是。这种因为大家都很喜欢搞那种比如说今天零点开始什么东西特价，然后只有抢几个，这时候就会造成很大很大的这个效能负担。那我们怎么改呢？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其实就是一个 prefetch 的概念，我们就一次把这个 counter 在 database 里面把它加100号。那而且第二个就是维持空间复杂度是1。那可以想象，就是说，其实你要能够完成这样的事情啊，就是变成是说，你每个去取用这个流水号的部分，你都要去做进行修改。不过还好是这取流水号逻辑并不会常改动，所以它就是一个 library。好，那用完再取就好了。那不过我也想顺便提一下说，其实我们在开发这个时候发现，其实就是一个趋势，就是说，其实大家 framework 用的很习惯了。那可能已经慢慢失去一些写非常底层 code 的能力哦。那其实我就是勉励我们的同事，就是说我们组员就是说，其实像比如说很基本的 thread locking 啊、condition 啊、semaphore 这些东西，如果就是
一直用 framework 的话，这部分的技能书是点不到的，所以是鼓励他们去点这部分的技能书，才能解决类似的问题。好，那当然你去如果是去 Google 的话，大家就跟你讲说，哦，举流水号要怎么解，奇偶数嘛，或者是分区，哦 partition， 都是一些很常见的方法。可是如果你以现有的系统来说，以改动最少的方式，然后能够又能够符合最大的效益的话，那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做法。我们完全不需要改用现在架构，我们只是一次把这个流水号一次夺取一点而已。好，那第三个呢，就是说其实刚刚提到阶段三，不管是绩效啊或反馈，那我们希望做的事情是，我们要以系统化的方式来处理维运和技术债。所以我们两件事情做，我们做两件事情。第一个叫值日生自助，其实它有一项执行啊，各位当过兵就知道什么是执行嘛，它不是值日，它是执行。一个人一个礼拜负责所有维运的事件，就这么单纯。那我称为 shared pain principle， 就是维运很痛苦嘛，那大家就是分散出去，大家一起做。那其实这有几个好处哦，就是第一个就是你不会有你的 bus factor 会增加，然后第二个就是你的，因为你 bus factor 增加，所以说你就是可以在大家会其实对彼此的系统都会有一些一定的了解。这些事情，这个事情我等一下在后续第二部分的时候我会再提这一点。好，那第二个呢，就是追踪制度，就是我刚刚提的记录时数，然后每周维运的事件，然后记录在维运记录下来啊。每次我们会有 backlog grooming， 然后之后再决定大家一起坐下来决定说，哎，这个东西要不要进行开发，或者要排进之后的时程。所以这是我们 RD team 我们自己可以决定的，因为我们跟 PM 已经建立互信了。那讲一下，就说这事情不处理会怎么样呢？随着系统复杂度提升啊，会造成工作效率的负循环，最终不可逆。其实我想定义一下不可逆的状况是什么，就是说其实也没有说什么不可逆，就是说你要把这件事情解决的话，你要负担出极大的成本。譬如说停机一天，是在譬如说在我们这种状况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或者说上去之后坏掉，很容易坏掉，就是它需要很段时间 tuning。 其实你可以看到很多业者或我也不要讲说哪一家，那在升级系统的时候会导致一些整个停机的状况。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很类似的状况都一直在发生。那其实 很多事情都讲，就是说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从 Spring Boot 从几版升到几版，或是从 Java 几版升到几版，其实你每次升一点点和你一次升一个很大版，那所付出的这个 penalty 是不一样的。对，所以这些事情呢，就是我所谓就不管是维运啊或是是技术债啊，其实就是要把它视为一个事情，然后定期的处理，那来改善我们支付核心的整个 maintainability。其实这个关键，这个想法其实可以应用到基本上我觉得所有的专案上面，就是所有的这个系统上面，就是尤其是 backend 相关的系统。好，那第二个呢，就是稳定性。我想特别提一下稳定性，就是说我刚刚提过说我们接口支付的核心的稳定性啊，是整个接口 app 的关键。那我们因为你可以想象说，如果它坏掉，当整个 app 不可用状况下，那我们所面临的压力是非常大。然后这一块，第二块就是说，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分散这个压力？因为我们团队其实很小，我们人数非常非常少，那我们怎么样让这个我们接口支付核心的这个稳定性呢，能够让大家一起来维持，我们有做了一些事情。好，那我觉得先用一张图来看一下，说我们目前的状况是什么，就不讲目前，就是说我们要处理的事情的状况是什么。这是我们某一个覆盖不依赖的那个 percentile99 的 response time。 那这个看起来应该看得出来，这是一个七天的嘛，因为它有这个上下。好，那左边那个纵轴啊，那 1.0 2.3 5.0 7.9 10.0 这些，各位觉得是秒还是毫秒啊？秒嘛，对不对？秒放秒才有意义啊，对，所以是秒，超可怕的，这非常的 jumpy 哦，而且是 fluctuating。 对，这就是我们日常就是要处理这些事情。
好，这个支付核心稳定性呢，就是其实就是整个接口支付核心关键，就是建立用户的信赖感，就是用户今天打开 app， 他就期待会做的行为，就他就是要符合他的期待。那其实一个金融产品，其实也不管是金融，就是其实任何事情都是一样，就是说，如果说我今天东西常坏掉的话，那其实对我们使用者的流失是非常容易，就是使用者就不来用了，因为就是不稳定嘛。所以说，在以支付核心来说，我们常常需要处理两种问题，一个是大量外部依赖和内部依赖。所以刚刚提到，刚刚上个图就是大量外部依赖，外部的系统非常非常不稳定。那我刚刚举的那个不是极端的 case 哦，那个就是真的是日常，就是我们串很多不同的业者，对，那个真的就是日常。那现在某个功能有问题了，那到底是我们内部的系统异常呢，还是外部系统异常？是第一个问题，我们要能够回答，而且非常耗时。之前是非常耗时的。那第二个是内部依赖系统，因为大量使用支付核心，那你可以想象，不管是我们今天要做一个新的业务，它最终它一定有个步骤是要支付。那这一块的话，要跟我们整合的团队或跟我们整合的 project 都会有类似的需求，比如说啊，你可以跟我讲说，现在我们支付核心有没有问题？因为某个新服务要上线了，那么大家就会忙死，每次有新的东西上线，那我们就要帮忙看，或者说也不用做新的东西，比如说今天 DBA 要做个操作，那 DBA 要做个操作的时候，那他可能假设了他要建一个 index 或是做什么事情，那或是 SRE 也是一样，那他的这个行为到底有没有影响到我们支付核心？那以前的做法呢，就是我们需要去敲某一个人说，你可以帮我看一下。那我们这边都有一些方法。好，那方法是怎么样呢？就是将外部依赖就是数据化，那集中监控，然后建立 dashboard。其实我们以前的 dashboard 并没有做得很好，就是说我们的 dashboard 在建立的时候，其实它的 granularity 太粗了，就是说它是一个可以看到整个系统的一个大致的状况，可是当什么样有问题的，什么东西有问题的时候，它其实没有办法知道，而且时间比较短，不，时间能够得知的时间就是比较慢，所以说我们增加了监控力度，然后我们增加各式各样 dashboard， 然后我们刚刚提到直升支柱，所以直升是负责我们支付核心团队并回应外部调查的要求，原则是什么？原则就是说在使用者发现之前就把这件事情处理好，这就是我们在核心支付核心团队最大原则，就是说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话，基本上我们的稳定性就可以维持，因为很多东西是外部不可控的，就是外部的依赖是不可控的，那我们就是要做到这一点。好，但是呢，其实我们真的解决问题了吗？其实没有，系统稳定性不是靠单一团队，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我自己观察的点就是说我也跟各位分享，就是说我觉得在系统稳定性上面我常常会看到一个状况，就是说不管是某个 team 或是某一个 service， 这个 service owner 会说啊，这个下面就坏掉了，我也没办法。对，那我真的很常听到这样子的话。系统稳定性其实它不是依靠单一的团队，而是所有使用支付核心团队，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 concept 的问题。所以说我们这边做的事情呢，希望做的事情是说，我们要提升这各个开发团队整体的意识，而不是只看到自己的服务。因为外部系统坏掉的时候，那人家只看到接口坏掉，就有时候其实接口缓慢或是怎么样的问题的时候，很大部分其实并不是接口本身的问题，而是外部的问题。可是使用者不知道使用者就觉得你这超慢，不行，换下一个。好，所以我们做了什么事情呢？就是说，我们做了沟通和教育，那我们将 dashboard 作为主要的沟通工具，就是说我们在沟通的时候，我们都会附上资料的佐证 ，let data speak。那这就很重要，就是说，它的其实在这件事情，你当你用这件事情在沟通的时候，你其实同时你在 training 这个看的人，他怎么去看我们的 dashboard， 所以我们可以让各个部门了解如何观看，如何监控。那而且让各个部门了解的是什么，我们关心什么，那我们就定了 SI 和 SLI 和 SLO， 分别是譬如说我们的交易回应时间就是我们的 SLI， 那 SLO 就是不能超过六秒，那六秒你就觉得说六秒我可以往返月球几次，但是其实这就是很在支付的这个
链路里面其实这个算是很正常的事情，就是以秒来计算。好，那所以说我们做这些事情之后呢，我们发现啊，其实还有不够的部分，就是说其实这个东西啊，就是我们叫称为叫60120 principle， 就是说你这个当你这个 dashboard 建立出来之后，你有办法挑一到两个来代表整体系统状况吗？就是我们就是所谓的 key metrics。那你可以60秒之内，你看这个 dashboard， 60秒之内可以回答这个系统正不正常。当然就是你不可能看到所有细节嘛，可是你要有一个信心，就是说应该是正常的，如果有异常应该是非常小的。那如果有问题的话，你可以快速定位吗？两分钟之内可以快速定位吗？我认为这个 dashboard 要做到这样子才算是一个成功的 dashboard，那才能做到我们刚刚讲的事情。其实我们目前已经做到了。好，那有更多人形监控，并将监控压力分散至各组。那这边举个例子哦，这个是我们某一天的某三小时吧，应该才是六小时的退付款 RPS 的一个图，在我们 dashboard 上面的某一个图。那这个是包含了几个资讯哦。第一个是绿线的部分，绿线的部分就是目前的 RPS， 退付款的 RPS， 透过接口操作退付款 RPS。第二个紫线的部分是七天前，那各位就可以看到说，哎，这个七天前啊，在同一时间最右边那边和现在这个状况其实是差蛮多的。那它到底这么正常？有人可以回答我，它到底这么正常？那这时候呢，我们就使用了那个 prediction interval。我们自己用演算法去计算，哦，用了 sklearn 去计算说我们这个可能交易的这个量在什么区间里面。那所以演算法就跟我们讲说，哦，其实目前看起来还可以哦，因为演算法就是说，哦，我们在之前的历史资料来看，其实你目前还在这个可以的范围之内，所以我们可以持续观察，而且这个东西应该是每个人都看得懂，所以说这个东西给我们带来的帮助就是说，其实我们之前有几次，我不确定各位有没有注意到的服务，就是我们有全站整个挂掉的状况。那我也不讳言跟大家讲，就是说我觉得这边有其实一个重点，就是说我们 detect 到这个时间的这个 mean time to detect 太长了。像我之前在 Facebook 的时候，我们在 onboarding 的时候就有个教案，就是说他们叫 silent night， silent night 就是说今天东西流量没有进来的时候，大家都很平和啊，因为 alert 不会跳， error 也不会增加嘛，所以大家就很平静，因为你没有流量。但是这种状况其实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所以说以接口来说其实有一模一样的问题，那我们这边就是用这个 prediction interval 来解这个问题。所以目前在 dashboard 上面我们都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自己去算的，而且任何人都可以看得懂。那接下来呢，将来我们要做什么？将来我们要做什么呢？其实已经是进行式了。主要是说为什么呢？就是随着业务的复杂度，就是你可以想象说这个接口支付啊，业务真的是非常快速的增长。那现在每天就是不仅是10个专案，而且明年很多专案已经排队了。那这个业务的这个复杂度不断提升的状况下，我们怎么样能够有套机制能更安全的部署我们的改动？好，那我先跟大家讲说目前的状况是什么。就是说其实各位其实在布版的时候有很多种模式嘛，就是说譬如说你可以是譬如说我之前在 Facebook 或是我在打烂斗的时候，你就想布就布，随时就上 CIT 全部整好，想上就上。当然在 Facebook 里面大概是，其实你虽然想上就上，可大概一天大概就是两次啦，一天两版，那大概是这个状况。那在我知道很多银行可能是一个月就一版，哦，或是两，我没有听过两版的。那我们目前状况是一个礼拜上版两次，哦，那当然各家公司不同的状况嘛。那为什么上版两次？就是因为我们有很多不同的的技术在需要处理。所谓我们讲技术在，就是说其实在旧的做法和新的做法差别就在什么？就是在于说人力的使用。那上板的时候有很多东西要进行，尤其是在确保这个上板这个观察上板之后要观察这段期间，我们需要有一段很长的观察期间，确保它的稳定运行。所以说我们希望改变一下这个部署方式哈。那其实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就是每天上板，
每天都可以上班，随时都可以上班，只有在当你下班就不会上嘛，就是随时都可以上班。好，我们这边打算呢，就是打算采用 Canary Release 的方式。为什么？因为外部环境是不可不是复杂度上升的状况下，然后加上外部环境，然后加上各式各样你没办法测到的 edge case 边边角角真的太多了，所以我们打算采用就是 Canary Release。 那其实中文就是我不知道灰度是大陆还是中文还是台湾的，我不知道，所以说就是叫灰度的模组。那灰度模组其实像类似这种概念其实很多其实以前很多做法嘛，譬如说我之前在早安斗的时候，我们就是用那个 DNS 的 weight 来做切换，然后 NGX 你也可以设定 weight， 然后我们也可以做类似的事情。好，但是在 granularity 方面，其实这个做法是最好的，但是它会有些代价，就是我们在程式里面，我们就是在把你新框和旧框包含不同的if else 里面，然后来做判断。那这可以帮我们解决什么样的问题呢？哦，我先讲一下，就说灰度模组、灰度功能模组，它之后在影响我们部署流程会变成这样，就是说，其实啊，我们在上板的时候和我们的这个deployment 和 feature 的 release 其实是切开来的，就是你上板其实是一个 no change deployment， 看起来行为上是完全没有任何改变。那所以说我先改 code， 然后设定好这个灰度模组的设定档之后，然后部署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内部的测试。哦，就是当然我们会有在 我们会有 test 环境先做测试，但是其实很多时候 test 环境的一些资料并不能反映真实的状况，所以我们在部署的时候还要做额外的测试，比如说 regression 或什么的，我们就可以这样子设定，就是说，我们只有 QA 和 RD 看得到的功能。对，甚至说其实如果我不用那么正式状况下，你有一些code想改，你就可以说，我只有我一个人我可以看到，我可以用到这个新的功能，我自己先试试看。那这个不仅是在 feature 的开发上会有很大帮助，你可以想象，譬如说你先重构好了，你做了一个重构，那你这个重构它 你觉得它应该我希望部署的时候更安全，因为我不确定说这个测试部分有没有帮我测到所有的 case， 那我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进行缓慢的开放，然后并且部署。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在六七八九十，我们就是逐一的调整这个开放的程度。那中间遇到任何问题的时候，就直接切回去。那这个做法，其实它第一个它可以增加就是我们整个系统的这个部署的这个稳定性。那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可以有问题的时候更快的止血。好，那所以刚才提过说我们可以解耦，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及时关闭新功能，第三个呢我们其实会结合 AB test 和业务指标，其实它最后的这个底层架构是一样的， make data driven decision。 所以其实它还有许多好处，譬如说你可以做某种程度的load testing， 就是譬如说我们今天改了一段code， 那譬如说它可能对于这个 DB 压力会增加很多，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先开放一小部分的人去看看这个 DB 成长的这个譬如说 write throughput 或是 read throughput 有没有受到影响。那我们因为你开放是 linear 的，所以理论上你可以去推算说你完整开放之后它的这个增加的这个它上升的这个曲线是会顶到你的那个 bottleneck。 那这些东西就是它的好处，可是坏处是什么？就是说你的 code 会被污染，就 code 里面会有一堆这种微博的东西，那我们这边会增加 readability 的困难度，所以我们这边会增加监控报警，我们会不断去戳那个人，就是说如果你今天这个发现你这个灰度的这个开了很久，但是你都没有去把它拿掉，或是因为我们的灰度其实并不是希望你长期一个使用的这个一个 module， 而是说你在部署的时候进行使用，那我们就会主动提醒你，一直戳一直戳一直戳，直到你说你把这个扣拿掉，那或我们就侦测到说你没有使用，那或者说你就把它 delete 掉也可以，你就没有使用，那我们就可以做到主动提醒，然后维持扣的干净程度。好 OK， 好，其实我觉得我最后讲一下，就是说然后时间要到了，我觉得其实最后就是我觉得这最后万流归宗就是说
一个 team 的那个这些事情呢、啊，就是做背后的一个字来概括所有东西，就是 scalability。在 startup 里面一开始的时候，一些做法也没有什么对或错。那到了公司越来越大，事情越来越多，业务越来越复杂的时候，同样方法并不能满足之前的需求的时候，我们就要想一些更 scalable 的方法来处理它。其实总归一句话，就是 scalability。不管是做 project 或是专案做事情也是一样，我觉得都是一样的道理。好，那这边就是分享给各位。好，有没有问题？大家有。大家有问题吗？后面那边是不是？哎、欸，哪里？讲师你好，那我这边以前也在电商工作过，也负责过支付的部分，想请问一下说你们在测试的时候就是一般的银行跟金融达到端所谓红蓝绿，你们在跟这两方接触的时候会有遇上什么不一样的问题吗？比较对这个比较感到好奇，谢谢。不好意思，你的问题是跟银行测试的时候会遇到的问题吗？好，那这问题其实很多。那我先讲几个，我觉得可以讲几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跟银行在进行串接或测试的时候，其实会遇到一个落差，就是我们一些加解密的方式和他们使用加解密的方式，那我们要去串这些加解密的方式的时候，会遇到很多就是misalignment， 就是说他认为这样子做是应该是对的。比如说有某一家银行， 我就也不要讲谁，他还在用 OpenSSL 非常非常 low 的版本，但是我们已经整个都升级上去了，所以我们的加解密方式并不能要为了他去降级到那个比较不安全的版本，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是说在银行串接的时候常遇到就是各种比如说bureaucracy， 比如说防火墙开通啊，或是说在那个测试的上面我们怎么样产生这些测试的资料，那这些就是它不是什么很困难的问题，但它就是一个 bureaucracy， 你需要跑完之后才能进行串接。所以这是我们两个遇到其实我们在跟银行端合作的时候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两个。好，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那还有什么问题吗？我想说跟银行这边串接的话，其实有就我目前工作来说的话，我也碰到的是第一块可能他们比较注重是像资安的问题。嗯，那我这边比较好奇就是说，那对于你们来说的话，资安那块你是怎么样去做管控，就是有没有相关的建议？然后第二个是说有没有遇过效能的问题，就是像是有时候发现，如果说当你发现你的 AP 程式发现在做一定的数量，达到一定数量的时候，它的效能会有一定的问题。那在面对这样子的状况下，你会做怎么样的优先调整？谢谢。资安的部分的话，我们其实如果说跟银行打交道，或是跟财经做久，其实我们都是用硬体加密的机制，就是 HSN 来进行这个部分的加密。那另外的一部分就是说，它的资料的这个我们只希望有最少人可以看到这些资料。所以说，譬如说在我们 Codebase 里面，比如说 AB 码这些东西，都是在我们的 Codebase 里面是看不到的。我们都是全部都是在放在最外面 HSN 部分来进行帮我们做保管加密。所以说，资安的部分就是我们透过硬体的方式来进行解决。当然，有些东西可能安全性没那么高，我们还是会透过譬如说我们有 Ansible 的 Vault 来做加密。那 Ansible Vault 最后那个 key 它是放在 HSN 里面，所以说其实它还是一个 trust chain 的一个机制。好，这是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就是说关于效能的这方面，其实真的是很多。那我们做了两件事情，第一个是就是当
它的 API 有问题的时候，我们会做服务降级，就是 degregate。 就譬如说它的可能今天是支付不可用，可是它的绑定可能可以用，我们就会开绑定，然后支付关掉，我们就是可以去做这样子 的降级。因为支付是最大的这个最慢的来源嘛，但是绑定的客人我们还是会让他可以进行，比如说你今天有一张，你假设你有个合作金库好了，有一个举例啦，有一个 account， 他还是可以进行绑定，哦，但是可能不能用他来支付。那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说如果说这个问题真的是 escalate 到完全无法处理的时候，当然熔断是一定会做，刚刚已经讲了，然后我们会主动通知银行，那银行这边他会有专门人来帮我们去处理。但是其实遇到流量的这些事情呢，啊，我们通常都会先沟通，就是说不管是 大型的促销活动啊，或是说虾皮这边常办一些活动，我们都会跟银行事先沟通，就是说哎，那个我们预计大概什么时候会有大概多少流量进来。譬如说像刚刚提到111就快到了，我们就在跟银行端做沟通，所以可能这时候会有 大量流量进来，请他们先准备好，这也是一个方式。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谢谢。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不好意思。跟您请教一下，就是说以您以前的工作经验，或者是说像接口的那种核心系统里面，那面对到程式语言它那种版本不断的改版，那你的核心系统是怎么去面对这种程式语言版本的变化，或是那遇到它的变化你是怎么去做这样子的提升或是转制？上我先说明一下，就是其实我们在接口里面有三个语言是主要的语言，一个是 Java 是使用很多部分，那第二部分是 .NET， 然后还有 Python。 那我觉得我可以举一个不过这举这个例子有点奇怪，因为这边是 Java， 我想 举 .NET， 就是说在这个 framework， 其实这道理都可以通用的，就是说我们在 framework 的升级上面，其实就是我刚刚提到，就是说我们其实 prefer 就是每次有小的更新的时候我们就把它升上去，因为你这样子的 penalty 是最少的。不管是在语言升级，譬如说我刚刚提到 Airflow 也是同样的道理， Airflow 今天 2.2, 2.4, 2.2.5, 2.2.6， 我们就是把它每次把它还有升级的时候，我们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就把它做也一并做个升级，去减少它这种巨大版本要升级的时候的这种这个怎么讲需要面临的问题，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呢，其实我们在目前在测试的时候，我们会有完整的测试团队，就是说你进行当你进行这样的版本升级的时候，其实我们测试团队它都会 run 一个 全套的 automation test， 去确保说你的基本function是 work 的。所以说它是一个很快的 feedback loop， 就是说我先升级了然后上去了，然后请QA team 这边他会去帮我们看一下 report， 因为它是自动 全自动 trigger 的整套流程，就看一下 report 说哎，这个 report 有没有过了之后，那我们就有一个信心，就说哎，应该大致上可能是没有问题的，哦，这是第二个方式。那还有一个方式就是说，第三个就是说像刚刚提的灰度，其实我们灰度其实已经有在做了，只是说我们灰度做法其实它比较像是在需要很多人工的介入，譬如说你要去改 NGS 的某一个 weight 的参数，你的 upstream pool 要去改，那我们用这种方式去 mitigate 这些改版的这些 risk，